快看完了，可是还没有全看完。妈的，来了！季季就喜欢看这种记录类型的东西，观察人心。是我最近真的很需要疗愈的事情，不然我觉得我最近太压抑了。前几天就是因为我有一个私人账号，然后那个账号里面就是我的现实认识的朋友，然后前几天他们就问我说，小英，他们习惯叫我小英，他们说，你的压力是不是很大？我说对，然后后来他们就说看你很常在，就是他说看我很常崩溃，我说就是我的人生是不是一直都在遇到不好的人事物？我说没有啊，我还是有遇到好人好事啊。他说可是你听起来很痛苦哎。他说就是反正我说没有，不是我听起来很痛苦，是应该说是我我说是我一直没有，因为我平常在我的大账号都在分享快乐啊。久了，你就会觉得分享快乐好累哦，你就会想要躲回去小圈圈里面放松。游戏里的角色，我觉得 Cyberpunk 这次出的 Netflix 系列，就是如果你有玩游戏的话，或是你有看过它游戏画面的话，其实是会蛮有共鸣感的。有一些场景是，这边可以采矿。等一下有些场景是里面有出现的，个人觉得还不错。应该说有一些小彩蛋啦，它就是同一个世界观嘛，只是衍生了其他的东西。我觉得有些东西不错。我是一个很喜欢看细节彩蛋的人，所以如果他的彩蛋做得很好的话，我会很开心。对，但我不会。所以是在这里。この仕事は排除するべきですね。難攻不落天道万象。おさわり。该怎么说呢？我觉得他的脚本不差，可是没有让我到觉得就是会过目不忘的那一种。反而我跟你们说，反而世界上 Rebecca 这种人超级多的，就看参戏的那种超多。我至今仍然不知道为什么大卫会被喜欢上，我至今无法理解。おさわり禁止。燃えろ。部外者キープ。熱々でしょ。全力攻。はい。ガンオンテイ君のために。天道、ここにある。游戏都过2周目了，我觉得我想到这个游戏就想到不愉快的工作经验。想到当时有工作还要熬夜帮人家捡东西，我觉得很烦。然后最后那只